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王祖和，欢迎收看9月5号礼拜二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针对市长赖清德接任行政院长职务，议会民进党团表达支持，并且有真大的寄望。但是议会国民党团却是认为，接下这个位置会当让蔡英文就近监督，嘛代表赖清德的总统之路已经无望。对着市长赖清德北上接任行政院长职务，议会民进党团认为，这对赖市长来讲是一项为着台湾未来发展所做重大而且牺牲奉献的决定。民进党团对此拢表达真大支持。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可以说是做一个非常重大的决定，而且对他个人来讲，我相信其实是毫无私心，而且是完全是牺牲奉献的啦。我相信。他是为了整体台湾的前途，以及为了国家更好的发展，来做出这样的承担。对着代理市长的人选，各界拢相当好奇。民进党团认为，有充足的行政经历以及沟通能力是基本条件。而国民党议员则是强调，代理市长必须对台南有相当的了解。不过，重大政策无应该伫代理市长的手头决定，上主要的任务就是扮演好桥梁的角色。足够的这个行政的历练，然后对于台南市的市政的熟悉，还有这个能够具有足够的这样的一个沟通行政的这样的能力，我相信这都是应该要有的条件。伊这是一个阶段性的任务，所以这个人应该对台南市有相当的了解。但是因为时间无长未来呢，不管是倒一个政党的人来执政，那么未来要执政的人，可能伊的理念无一定和赖市长的是完全一致同款的。所以我嘛盼望讲，这个代理的这个市长呢，伊是做一个阶段性的这个衔接工作有一寡重大政策不应该伫伊的手顶来做决定。若无呢？如果伊做的决定，咱的预算也编落去，经费也开落去，和未来的这个真正要执政的市长呢，伊的理念是无共款的。安尼对咱来讲是一个真大的损失。所以，咱嘛真希望讲伊办好一个桥梁的工作，安尼就好啊。市长赖清德接任行政院长，议会国民党团书记长王家珍也发稿指出，赖清德是被北上，目的是让蔡英文总统会当就近监督，消磨赖清德的政治声望，也代表着伊离总统的路愈来愈远。台新闻台上郭博义采访报道。总统蔡英文上午召开记者会，宣布新任的行政院长是台南市长赖清德。进前真侪届，伫咧台南市议会甲赖清德对台这两届，提醒赖清德好朋友爱家己保重。并表示有一天伊嘛会到立法院去甲监督。伫议会质询当中，常常甲市长赖清德一句来一句去，答嘴鼓的议员谢良介强调，担任行政院长绝对毋是赖清德的第一选项，是派系协调之下的结果，是长命也是短命的行政院长。好朋友爱家己保重，也希望伊到行政院莫阁讲大声话，也毋通无入去立法院接受监督。当然，立法院有一日我会去，咱嘛期待清德兄。你等我，有一日呢，立法院再相逢，你伫台南市做无够的代志，我来立法院甲你讨，共款，无论天涯海角，不管你走哪里去，小弟呢绝对甲你对甲到，一生呢监督你一人。伫赖清德接下行政院长职务了后，代理市长将由中央派人，目前团建的人选有真济。议员谢良介认为，派系内底甲赖清德较亲近的民政局长陈宗彦，甲劳动部处长郭国文，两位的可能性上大。台南市长的代理呢，应该是呼之欲出的。有人讲郭国文，有人讲民政局长陈宗彦，这两个呢，虽然看起来经历差不多尔，但是这是因正港新潮流的子弟兵，最会当贯彻赖清德的意志，尤其伊伫市长内底所安排的工程也未完成，毋通袂记，也未完成，所以伊无可能互别人来代理嘛，对不对？
过去议员谢龙介甲市长赖清德伫议会的小战，总是各界注目的焦点。如今随着赖清德北上，两人搭来搭去的画面，暂时已经看袂到。但新闻加上郭博义采访报道。面对市长赖清德将要接任行政院长，国民党市党部上午接到济支持者关心，对此党部主委来表示，赖市长接任院长，相信对台南发展较照顾的立场，相信是大家期待。不过面对市长选举，国民党团嘛需要评估伊对选情的影响。国民党市党部伫曾主委带头，包括副主委、书记长等党籍人员，以虔诚敬畏的心进行中原普渡祭拜好兄弟。当然嘛，祈求党运一切顺利。因为面对台南市长赖清德确定接任行政院长以后，其实5号日头早，市党部就济支持者纷纷敲电话关心。因为有人主要认为对选情有利，某人烦恼如此一来，赖清德因院长的声望甲资源对国民党的选情颠倒正难，所以党部表示一切谨慎评估。有的人想说，那赖市长北上了以后，可能台南市长这边的话，可能他就不会琢磨那么深。不过个人是也有人在这讲说。赖市长当阁揆以后，如果他真的要对台南市长下去做浮选动作，可能未来他当阁揆的以后，可能是不是行政资源的挹注方面，可能会比以前更加力道更加强，包括更多的资源下来。所以针对这件事的话，市党部这边真的是要相当谨慎下去应对，因为民进党他们的政党的属性相当的强，而且他们对于选举这个区块，也可以说每次选举也几乎是无所不用其极，所以这个是国民党不能轻忽的。面对民进党市长参选人私底下已经增加强棍，不过国民党人选拢也未正式布上台面，嘛互支持者相当烦恼。对此，主委表示，等待农历7月过后，不管结下有党的气势，或者是最佳人选，一定互大家感受得到。台新闻阮志林跟采访报道。台南市政府针对近海掠鱼啊，定着3海里内底袂当有大型的渔船啊，设立渔笼仔的规定。不过，议员李文静接到部分渔民陈情，表示有业者违反规定。对此，议员李文静表示，要求着相关单位应该要严格监控，来保障合法渔民的权益。大型渔船为着掠鱼仔、虾仔，伫淡近海设置笼仔，不但一摆1000多人，搁放24点钟。造成规片海域被占满，不少小船的渔民根本无法度作业。议员李文静接到民众陈情，要求相关单位严格管控，伫3海里内不得有大型渔船伫近海设置笼仔。即马我听渔民因的反映啦因的一个问题啦，就是讲拢伫3海里的内底，所以变做讲因就无法度放零影响因的一个。性格有即个冲突所以咱希望讲即个海巡的即个主任咱海巡的即个单位会当来要求因伫即个3海里以外的即个所在来作业即个3海里以内呢咱就互遮的舢班咱遮的细只船即个近海即个放零放网互因有一碗饭通食啦。一只船拢放咧千几卡啦，按这拢24小时咧作业的假算因若爬起了后，就拢随个放落去，规个沿海拢有人淹了。进台南市遮个遮渔民若要落网无一透早出去，会使讲无所在人好放网落去落去拢会甲面烧饭，这若并渔网甲面这人烧饭迄个爬起了，遐渔网就拢袂用去啊。
对此，海巡署表示，伫7月份到9月份开放5吨以下渔船设伫蚧仔，10月以后禁止伫1.5海里的范围设置，并答应会严格处理违规的业者，并且甲渔工所合作，只会保障合法渔民的权益。但新闻站上郭博义采访报道。市府为着要维护市容，严格处理业者打小广告。但是近来，就有业者将小广告愈打愈悬，企图倒逼记者。环保局呼吁广告业者爱守法，唔通乌白乱打，而且广告若是打了愈悬，罚金也会对咧提悬。环保局日前因为严格处理违规小广告，一度互广告物明显的减少。但是最近发现业者利用春秋的棍仔来打小广告。将广告物打伫将近3公尺的悬度，造成清洁队员清理的困难。所以环保局将对这类的广告业者加重罚金。针对张贴广告危害市容，依照会清法，可以罚到1200到6000。那因为清洁人员在清除这些广告物的时候，都很麻烦。现在业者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就是贴得很高。那很高的话就很不容易清除，所以我们定了一个规则，就是贴200公分以上，就是有粘贴部分就是2400到3600，那更难清除的部分就是可能双面胶前面都粘贴的部分，可罚到4800到6000，那这样子的一个行为就是遏制业者逃避这种处罚行为，那我们利用这种贴越高罚越多来惩处这些不法业者。希望针对有广告的东西，我们合法的管道去宣传，不能随意张贴破坏市容。环保局呼吁，任何违规广告，环保局拢会当听除，并且依法开罚。广告物只要悬度超过200公分以上，得当加重罚金，上悬会当罚到6000块。呼吁业者运用合法的媒体管道来行销，唔通为着个人的私利来影响市容。台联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休困一下，马上登来新闻现场。药物成瘾会使大脑神经传导物质分泌异常，结果脑内的小兵成天只想着吃药，不想好好工作，身体思考都罢工，行为不受控制，还会有耐药性戒断症状可引。必查获前主动寻求协助的病人，不必担心法律刑责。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中苏餐饮工课超过20档的顶青农庄破赛，因为无守旧，以创新的手法，用汽水来洗白菜，创造出汽水泡菜的品牌。这款泡菜口感清甜爽脆，甲一般韩国式的口味无同款，一推出就受到大众喜爱。丁青龙伫少年的时阵，就进入餐饮行业20多年。伊曾经伫知名的餐厅担任主厨，伊的料理未守旧，时常研发新口味。最近2年来，有一道小菜，人客每一届食过，拢会学到甲会得志。外观看起来就是定期的韩式泡菜，但是食起来比一般的泡菜较爽脆、清爽。原来伊是利用汽水加入番仔姜。胡椒等等12种的调味品来洗泡菜，相当适合台湾人的口味。你要做的菜是要符合，要标榜你个人的口味，而标榜就是自己的风格，而不要说跟大家一样的炒菜出来，一定要说这道是你龙师傅炒出来的，特别那个别的师傅炒不出来的口味，
我就是用出来说，我就是听师傅讲说，他们说就是肉类，用忌水，会比较这个发酵会比较嫩，我就把它尝试在菜里面看看，就是腌制在那个韩式泡菜里面看看，没想到说试出来的效果很好，而且跟大家跟同事之间，跟顾客之间这样子个人这样子讨论一下，他们说，这个风味不错，你们可以尝试看看这样。汽水泡菜最近2个月以来，已经伫北区、安南区拍响知名度。主厨丁青龙讲，看到家己做出来料理，让人食了有幸福的感觉，这就是对一位大师师上介大的鼓励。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日本京都甲台南同款，拢是一座拥有历史的城市。伫咧行销、文化、观光等等方面，相信嘛有侪同款的所在。对此，当地立命馆的大学生就伫咧市府的牵线之下，特别来到台南进行5天的参访，希望徛伫咧企业管理的角度来进行交流。来自日本京都美理馆大学的16位学生，伫市府经发局人员的牵线，甲生态企业管理系陪同，特别前来台南进行5天的交流参访。伫前除了参观民宿、了解业者徛伫文化角度的经营模式以外，高考上午嘛特别参观中庆市。会中这些学生对伫台南的元老拢相当有兴趣，顺线体验点上因缘顶，感受千里姻缘一线牵。他们一直很喜欢台南在地的生活，也很喜欢台南的产业，因为大家都说我们台南跟京都的交流非常的频繁，然后所以他们就是借由这一次的暑假的活动来有5天，然后来真正认识我们的台南古都。然后现在我来带他们来到重庆寺，然后这个重庆寺其实刚跟他们介绍说，他们愿不愿意进来到台南的庙宇，然后进来所谓的参拜，然后他们一听到就非常的感兴趣。然后今天又适逢农历的7月15，然后我就请他们过来点一下，跟月老点一下姻缘灯。然后我跟他们说要求姻缘的时候，他们每个人就非常的开心，然后所以他们就很积极的就请我安排了这个非定点式的行程在这里。然后他们现在就是很快乐的在这边点灯，然后参拜，因为在日本没有这个习俗。因为京都甲台南伫历史文化拢是两市城市发展的优势，所以嘛希望运用因的经营管理专业，彼此交流，互相学习，活化地方经济。京都跟那个台南是有共通点的，因为台南也有就是古迹，京都那边也有古迹，然后他们是在研究，就是利用这个古迹来做什么生意。对，然后京都现在那边有丁屋，就是那个以前就是可能是前几辈的那个人，就是住在的那一种，就是房主屋子啊什么那一种，做一个行销方案。这几天市民朋友若看到这群日本朋友，嘛不妨互因热情的招呼。台新闻管及林根采访报道。近年来，台南市赤坎文化关怀协会全力推广乌克丽丽的音乐学习，至今已经有8间国小加入行列。上午开会理事长蔡建南也带着济教学志工老师亲自来到开元国小，教导小朋友乌克丽丽的知识，希望学生透过音乐深入了解台南的文化。台南市赤坎关怀协会理事长蔡建南伫咧台下顶向国小学童解说乌克丽丽的基本知识，同时也点了几招，互大开学生了解同款的歌曲会当用无同款的节奏、甲无同款的弹奏方式来呈现。为着要更加推广音乐教育，亲近到每一个国小，台南市赤坎文化关怀协会全力推广乌克丽丽的音乐学习。市员陈义珍也高调支持，甲蔡建南理事长做伙鼓励学生爱认真学习。咱到这时已经是进入这间开元国小已经是第8间学校啦。本来阮预计的速度是希望讲会当
伫个第5档吼，当完成上无15间校啊，因为即马志工的人数吼，啊，甲勤的迄个吼，就是讲大家人管的也好啦，是讲阮家己出钱去去购买也好，这因为咱袂当用迄个较上普通的琴吼，安尼惊囡仔的迄个吼啊，所以即个过程吼有发现讲，跟即个理想吼有一点仔距离啦，啊，毋过阮共款的去克服吼，来迄个啊，一定吼爱尽力吼来完成即个迄个阮家己设定的目标甲任务。现在协会呢，其实大概他们到了每一个学校都会发一本这样子的册子呢，让大家去认识台南，然后带乌克丽丽让孩子们学习哈。那所以其实不管是书籍上，还有乌克丽丽，对协会来讲，其实都是一个负担哈。那我想蔡理事长也很用心去募集所有的资源，那也期待说让孩子们呢一边学习乌克丽丽，然后呢也吸引他们认识台南哈，去认识大台南有非常非常多美丽的地方。台南赤坎文化关怀协会希望将乌克丽丽的音乐教学推广到更多学校，所以因目前正积极招募志工，希望有兴趣的民众会当甲因做伙，继续将音乐以及艺文的气氛带入校园。台南新闻网找采访报道。台南知名画家曾子川今年首度甲学生做伙举办师生联展，当中有侪岭南派风格山水花鸟，即马当伫咧生活美学馆展出，也欢迎民众前往欣赏。无论是山水、花鸟，或者是人物，这寡画作风格，将岭南派的笔法、色彩、渲染的方式，拢呈现出来。这寡由台南知名画家曾子川伊家己所画，以及伊所教出来学生所画的，每一笔拢会当互人慢慢啊欣赏这寡多画的美丽之处。岭南派的画风里面非常特别，就是它以留白、色彩、用笔，还有渲染。这4个是我们岭南派最大的特色，所以今天能够在这里啊，跟我们所有的观众以画会友，以画跟各位见面呢，我们觉得很难得有这个机会，也请各位给我们的画作多指教，也更希望给我们多鼓励。我们的画展出时间是从这个9月2号到9月17号，那展出的地点呢是在台南市的生活美学馆，欢迎各位给我们多指教。你们能够来参观是我们的福气啊！那所以呢，谢谢你们大家，也希望你们光临指教，谢谢大家。透过曾子川老师甲学生之间的互相欣赏讨论，会当互学生伫咧画图的领域更加进步。同时，这寡美丽画作也将伫咧生活美学馆的第一展示展到17号，欢迎民众前往观赏。台南新闻网最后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日天气是坐云午后短暂雷阵雨，温度28度至33度，落雨几率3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7级。感谢你收看9月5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王祖和，咱再会。